人和货都在老驼山西峰脚下观音洞内，少量人员看守，请在明天下午3点药铺行动开始之前务必救出。方老板，怎么就你一个人？啊，我的人都在后边林子里。我觉得你怎么有点不对劲啊？你发现我没能过来吧？我也是没有办法。嘿，别发傻心，把枪放下，保命要紧。你发现后，让他过来，我来跟他谈。你个王八蛋！下去吧。这个像土匪头子。过来，看清楚，是他吗？兄弟，我对不住你啊。码头上呢，过来取货。有令子吗？羊草子不上去，破锅盖，破罐。怎么换人了？啊，小乔病了。取多少？跟前面一样。哎，我怎么一个也不认识呢？想认识还不容易啊。这次要活的，听见了没有？是。有什么？洞里有什么？你们被包围了，出来投降吧！快出来！别开枪，里面有人。
别开枪，里面有人！别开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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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，来，来，带那头子，快快，看住了啊！里边还有人吗？有有、啊、有多少人？多少枪？他们没有武器，都绑着呢，是三个共产党。你再说一遍，谁？三个共产党。被解救了，我是抗联诸葛大队的，专门来解救你的。同志啊，我们可算把你们给盼来了。放心吧，这会儿没事了。行，再忍一会儿，我让人给你们送吧。走吧。同志，我终于把你们盼来了。我也盼着您呢。把你们盼来了啊！看着啊，好啊，有点心眼儿啊。给他解开。动作快点。这帮土匪都把我们祸害完了，我们在这都关十多天了，绑得还挺紧。好了，这会儿你们得救了，起来，起来，啊，辛苦了，辛苦你们了。等到了山上以后，我犒劳犒劳你们，啊。上山干啥呀？我们得回家。是大哥，求你，我们都在这关半个多月了，家里都急疯了，都急疯了，着急回家啊？真的是吧？装！哎，再装！东西呢？什么都没有啊？什么都没有。货呢？不知道。货呢？货放哪儿了？不知道。放哪儿了？让他们土匪给扣了。扣哪儿了？我问在哪儿？说呀。不说是吧？哎呀，我真不知道，大哥。你也不说是吧？我真不知道啊。你来说，货在什么地方？大哥，我真不知道。我崩了你吧！说，好像藏在附近了。他们拉货的时候，这Thank you.
害怕了。要不再给你一次机会啊？剩下的你来吧。哎，让年轻人试试身手。是。齐了，女孩挺漂亮的。这道题我好像学呀，没消停我吧？哎呀，脖子也硬了。我老婆给我找了个偏方，也不知道好不好。你等点果真好。这年龄大了。哎呀，有些病啊，就找上门来了。哎。尿裤子了吧？啊！你不觉得就这么死了会留下很多遗憾吗？另外，我告诉你，也许你的那些同伙还以为你已经叛变了，那你不白死了吗？啊！你们爱上我。你到底骗钱？你怎么还不认罪呢？啊！对不起。